旅客们不要拥挤，按次序上船。哎，机长，往左边去，别挤啊，慢慢走。早来了。死死一块儿，啊！说话呀，你倒是说呀！你就当我死了，心花，心花，心花。革命群众同志们好，坚壁回前，是扛着堡垒战旗风，杀敌锐气观察，怎么样，安静一下吧，这个世界啊够嘈杂的了，是吧？需要安静。你看这位老同志在看书呢。不不不不，我愿意听，很受教育。哎哎，啊，样板，源于电影，高于电影。这与我无关呐。你是京剧演员，丑角关胜轩。哎，我说苏三呢，你大喜了。不不不，我有罪。哎，我倒觉得你演的那个老借差呀，他是个人。我美化了封建衙门的鹰犬，就是复辟，就是。这是在船上，又不是在你们单位。这船上也不是真空啊。真空倒不是，空气嘛也还不太干净。哎，请问你们各委会在楼上。哦哦，秘密押送说明他的处境已经很危险了。哎，简直是暴政。老伙计，你注意点好不好？哎，是得那么点，怕什么？大不了，哎，算了，可别惹出麻烦来。哎，老同志，这儿是驾驶台，不好进来。我找革委会负责的。什么事啊？我请求给我换个房间。为什么？反正我要换。你在哪个房间？3等13号。邱石同志，我早认出你来了。我叫宋明生，我们见过面。说起来，哎，那位演员呢？转眼就不见了。你到底怕什么？怕斗争，
再进牛棚，还有手铐啊！嗨，这是在船上，只要你守法。我守法呀。那就不会了。你是负责的。我是。啊啊啊！哎，请问你们船上的革委会到武汉以前，不会又被别人夺了权吧？就是换了领导，我到武汉。不会吧？到武汉以前不会。啊啊。哎哎。迫害狂。文化大革命都七八年了，这船上好像就不是无产阶级的天下。嗯，啊，开航了。我们乘坐着一叶扁舟，就要离开这让人烦恼的人间。送客的同志们请注意了，送客的同志们请注意了，请你们赶紧下船去，轮船就要开航了，轮船就要开航了。送客的同志们请注意了，送客的同志们请注意了，请你们赶紧下船去，轮船就要开航了。轮船就要开航了，送客的同志们请注意。不会不会，送客的同志们，革委会说的。请你们赶紧下船去，轮船就要开航了。哪位是政委？啊，他是个诗人，很多人知道他。是个黑诗人，阶级敌人。啊，这是我们船长。凡思白欧，周如梭，古往今来，多少人呐！船员呐，啊，昨天我就知道了。这样吧，具体问题你跟民警谈。坐。秋实是中央首长点名的要犯，也就是重要罪犯。对了，上级命令把他押送到武汉去，他攻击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，攻击。等一下。你能不能告诉我们这个秋实是什么性质？现行反革命。这个词的含义似乎不那么清楚。怎么不清楚？我是说这个词，不，这个帽子，这些年太，你喝水。
比如说，我是打个比方，你可别见怪啊。比如说你随时随地可以说我是夫旧派、保守派，甚至是反革命修正主义分子。你开玩笑。别激动，听我说完，请坐下。我的意思是，秋实是在押、是拘留还是监护，判刑了没有、起诉了没有，我说的是法律概念。你是从国外回来的还是怎么的？什么乱七八糟一大套，这是无产阶级专政，真是典型的腐朽派。看怎么样，福旧派。中央首长定下来的还不够吗？那当然，中央首长，嗯，那你究竟要我们做什么呢？犯人的安全。所有旅客的安全我们都有责任。我是一颗蒲公英的种子，谁也不知道我的快乐和悲伤，谁也不知道。哟，小姑娘，是你呀？怎么一上船就不见了？你在哪个舱啊？是跟妈妈在一起吧？这孩子怎么了？那孩子不是我孙女儿，我也不认得。刚才还来过，又跑了。哦，怎么了？那小孩可能是一个失掉爹娘的孤儿。哦，民警在船上抓不到一个孩子，有意思。大概不知道把你带到哪儿去吧。你忘了，那一年我去抄过你的家。
诗稿还在我那儿呢，丢不了的。谢谢。听说你爱人死了，有事吗？快，来了。怎么样，闻闻，再看看这颜色，这可是艺术品呐。嗯，穿江上上下下打听打听，尝尝。谢谢伯伯。甭谢了。锄头啊，正忙着呢。老王，来来来，喝两盅。下了班来。好，等你。孩子，等会儿你再尝尝我的木须肉。哟，是你呀、啊？你是溜上船来的吧？民警在找你呢。你叫杏花吧，吃一点。谢谢，我吃不下。姑娘，看得出你有伤心事儿，可那也得吃饭呢。出远门要当心身体，别让送你的那个人担心。天南地北的到了一条船上，咱们算是有缘分。有心事告诉大娘啊。孩子，告诉大娘，你这是上哪儿去啊？我是去嫁人，跟一个我不认识的人。我明白了，你是不愿意，可又非得去。这几年我们那儿生产没人做，工分才九分钱，家里欠债太多了，日子没法过。外地亲戚捎信说，有人愿意出钱帮我爹还债，让我。这种事儿这几年常听说。旧社会的事儿又回来了。小伙子，你在哪儿工作？什么？随便问问。
工人阶级。你认识他？谁？昨晚跟你讲话的那个。你管不着。呸！特务，在哪儿？哦，我是随便说说的。啊。我发现一个问题，船上的民警啊，人不错，很可亲。可有些不穿警察制服的人，哼，得防着点儿。年轻人，要留意一点。有句古话，祸从口出。不过。看来你识不少文墨，念过点书，也教过书，怪不得是个老师，比我们懂道理。怎么说呢？按石兴的说法，书念得越多越反动，这么说怕不合适吧？抗日那会儿还办识字班，号召念书识字呢。大娘，您那是老黄历了，现在不实心了，那学堂就不开课了。开是开呀，可不知道怎么个教法。你们想想，杜甫是地主，普希金是贵族，雨果呢是资产阶级，高尔基得重新看。现代中国作家又都是牛鬼蛇神。就说秋实这样的诗人，听说家破人亡，本人也失踪了。你们听啊，浅浅月，淡淡星，浅淡星月明古今，神女夜夜难入梦，素手无力疗纱巾。这不很美？神女是传说，是文化，可都成了罪状。写书的罪过就这么大，还株连九族呢。你认为这些人都是革命的吗？那你认为我国几千年的文化是革命的还是反革命的呢？什么东西能只简单的分成黑的红的吗？你不觉得这是为资产阶级知识分子鸣冤叫屈吗？又逗。按有些人的看法我是，所以连书也不让我教了。应该。岂止是应该啊，还得打翻在地。你在，我也听不大明白。不过姑娘，讲理得心平气和的讲。对。祸从口出。你也是，讲理就该正经讲嘛。好大娘。现在啊，就不兴讲正经。我是个工人，就不能正经生产，谁干活谁有罪。是这样，我们社员还埋怨你们光拿钱不干活呢。哼。下船的旅客们请注意了，请带好自己的行李物品，到二楼前向道等候，轮船就要靠码头了。我得上岸看看。
缺？不缺啊。对，不缺好。你为什么不说话呢？你没听到，这都是些什么言论？哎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没到时候。能按时到达宜昌吗？到宜昌停多长时间？怎么要提前下船？您不是到武汉吗？不不，随便问问。家乡的，自己院子里树上结的。哦，您是河北人？对了，来探亲的。探亲，探亲，我是来上坟的。给我独生儿子上坟来了。我年轻时守寡，就这么个独生儿子，抗日我送他参军，打老蒋我送他到黄河沿，想也想啊，也流过泪，可我懂道理。打完仗，他就进川了。后来呢？后来，川江上武斗，真枪真炮，轮船都不能开了。上级叫他去做工作，他就去了，两派各守一边，打红了眼，两岸都开了枪，开了炮，我儿子船也翻了，尸首也没有找到，他的坟就在这江上。当然不会要了，这可是资产阶级情调。
发生意外的。哼，你又产生了希望是不？从舱里那些人身上。我对生活从来没失望过。至于舱里的人，更坚定了我的信念。从你的思想感情，可能是这样。可这都是些什么人？你说他们是什么人呢？攻击无产阶级教育路线的女教师，演帝王将相的小丑，对一切都不满的流离流气的工人，在你眼里都是敌人。可是我问你，那位大娘呢？是个没有觉悟的。什么？没觉悟的？那么那个杏花呢？她可跟你一样，是个在新社会长大的姑娘。他看得出来，
你是在用抽象的概念看人，看一切事物。你把人简单的分成革命的、反革命的，而且往往是颠倒的。你听我说，你迷信，你迷信那些所谓权威，实际上都是些骗子。你迷信他们的谎言。你这是反革命言论。随便，反正我是个囚犯。不过，你才是真正的囚犯，你是精神上的囚犯。你胡说！你没感觉到吗？在人群中，你是多么孤独，谁都跟你格格不入。由于你的表现，谁都不敢跟你说心里话，谁都对你存着戒心。你就不看看周围的现实世界吗？用你自己的眼睛去看，而不是听别人怎么说。你想一想，现在有些人，他们实际上是不要文化，不要科学，甚至于不要物质生产。就像世界不要阳光，不要森林，不要花朵，不要色彩。这将是一个死了的世界。你太夸张了吧！你自己去判断吧，要用自己的大脑。这就是你说的觉悟低的人。不，他是位了不起的母亲。他并没有被不幸和悲哀压倒，他活着。就在前边。抗日，打老蒋都没有死，可这会儿从小就爱吃家乡的大枣，每次都给他带，这次也带来了。Thank you.
进舱吧。找着他才是真正的囚犯，你是精神上的囚犯。
是秋实。秋实？秋实是个好人。这个戒差还有手铐呢。杏花。现在需要的是医生。旅客同志们，旅客同志们，请大家放心，落水的人已经救起来了，他现在已经没有危险了。另一个同志舍己救人的精神值得我们大家学习。现在请大家回去休息吧。回去吧。请大家回去。这个姑娘现在还昏迷不醒，秋实同志只需要休息。不，需要治疗。是。我没事儿，在这休息，我们也只能这样。你看看。这个秋实自己受难，家破人亡，还惦记着别人。唉，人跟人不一样啊。有些人自己活得很好，竟琢磨着整人。别怕，孩子。哎，你还没穿鞋的。哎，外边凉，就在这儿睡啊。哎，你几岁了？跟我女儿差不多。哦，来，把它穿上，看你的衣服。不。该睁眼看看周围的现实世界。你
迷信所谓权威，你迷信他们的谎言。实际上这些人都是些骗子，是些骗子，是些骗子。告诉我，你爸爸是谁？你妈妈是谁？告诉我，孩子，告诉我，我好帮你去找啊。啊，杏花，躺下。你不该救我，反正早晚我是死路一条。死路一条？为什么老想着死呢？要活着。杏花，我是个犯人，说不定要判我死刑。真的。可我没想到死。你犯了什么罪？你还能杀人？你只知道杀人犯罪，你不知道，有时候没有一点罪，也能是罪犯。你要是愿意听，我给你讲。是我这些年的遭遇。虽然死了，可我相信他至死都在希望着。还有仓里那位大娘，她不也坚强地活着吗？
这些也有不少像我一样没有罪的罪人。后来有人悄悄告诉我，我们有了个女儿。我不说，我也没有见过爸爸。那怎么找到他呢？妈妈教我一首诗。诗？是我爸爸写的。来，娟子，跟妈妈唱。我是一颗蒲公英的种子，我是一颗蒲公英的种子，谁也不知道我的快乐和悲伤。爸爸妈妈给我一把小伞，让我在广阔的天地间飘荡飘荡。妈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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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妈！小娟子，杏花，你，我想好了，我决定回去，下一站我就上岸回去。爸爸。
我看你的心神很不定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这样对完成任务很不利。这样吧，从今天晚上起到宜昌以前你休息，由我来负责。不，我会完成任务，我会的。文多，文多，哎，有事吗？不，没有，没什么。左舵，左舵。船长，我求您救救秋实。船长，我知道你讨厌我，不一定相信我，可我错了。可你一定要救救秋实，你能救他的，我求求你，救救他吧。船长，舵机出毛病了，前面有个小停泊点，可以停靠。秋实同志，就这样决定了，船一停靠，你就带着女儿走吧。不，我只希望有人能照顾我的女儿。不会连累别人，一切责任由我来承担。这不行。秋实同志，没有时间了，船马上就要停靠了。我还得去应付那个人，阿姨。走吧。船停了，这个拿着手铐走了，啊，男的也走了好半天了。去看看，对，走，看看去。来，都知道了。你知道的晚了，是我把他放走的。我比你了解他。我
早就跟宜昌同志联系好了，没想到你到宜昌以后，你跟我上岸，一起我来安排。